转晴，不是一朝一夕而至，也不是一时刻就能离去。人心都是渐渐走远的，感情都是慢慢变淡的。有多少人的离去是不被在意，有多少情的放弃是不被珍惜。主动换不来心动，在乎得不到看重，眼里没你的人你何必放心里，情里没你的份你何苦一往情深。人有尊严不容践踏，心有感知才懂放下。朋友不是嘴上说，而是心里有。感情不是一人戏，而是两人手。有些缘分虽然失去了，情却难收；有些伤害虽然看不见，心却很疼。如果习惯了不该习惯的习惯，那就是不堪；如果在乎了不该在乎的在乎，那就是作践。不要对无视你的人心软，更不要向不疼你的人求可怜。火把倒了，火焰依然向上；错人散了，尊严必须尚存。别低头，王冠会掉；别流泪，看人会笑；别一厢情愿，得不到就不要。做回自己，你能行。总有一些名字舍不得删去，因为来过的痕迹；总有一些曾经再不能忘记，源于温暖的交集。也许一辈子再也不联系，却会记一辈子；也许不再有心动，却仍然有心痛。留下一个永不更改的位置，看着念着守候一个遥远却清晰的名字，记着存着。不是不想，只是不再打扰；不是不爱，只是不再期待。舍不得的不是名字，而是人；忘不了的不是曾经，而是感情。原来缘分最痛的结局就是人走了，感情还在。时变了，心没变，无论何种感情，要走的人你留不住，等待关心，等待到关上了心，期盼拥有，期盼到没有回首。人生那么短暂，凭什么让不在乎你的人来影响心情？人心如此关贵，干嘛用不懂珍惜的人亵渎你的感情？不要为不愿在你身上花费时间的人而浪费你的时间，更不要错误的认为你放不下的人同样也放不下你。你用谎言去验证诺言得到的一定是欺骗。别为不值得的人做不值得的事，宁可高傲发霉也不委曲求全。拿出点姿态，我可以惯着你，也可以换了你。人有时候都是被逼出来的，世态炎凉，玩得起继续，玩不起出局。人心难测，知人知面难知心，掏心掏肺难握情。身不由己的若干伪装，也许是应对世事无常；言不由衷的嘴角上扬，或许是踉踉跄跄的坚强。做人难，为人更难；人难做，更难做人。泪水忍不住也得忍，苦楚咽不下也得咽，错缘放不下也得放。瞧着袋子走人生，该丢的丢，该捡的捡。时间不要浪费在没有价值的事情上，感情不要倾注在不懂珍惜的人身上。有些主动别人不理就算了，有些在乎他人不觉就罢了，何必用真心换来伤心？最后只剩寒心，何苦用重视收回漠视？最终只有无视。心里有你的人不会让你等到心痛，心里没你的人等再久也是没有用。没有人值得你把身段你再放低，你是唯一，必须要有自信的魅力。你很珍贵，所以要活得很高贵。更多精彩美文敬请关注水轩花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